有点。我们要介绍的是左饮右食的拼盘，乐果拼盘嘛。然后它有三种东西放在一起，是鸡块、薯饼跟薯条。那我现在要来吃看看它的薯饼。对啊，薯饼。其实我本身不是很喜欢吃薯饼，因为我觉得卖什么的薯饼还好。那你会不会害怕？对啊，我就想说不知道到底好不好吃。我们来吃看看好不好？那薯饼吃起来非常的不一样哎，它的皮也比较厚，麦当劳那种很像是稍稍一捏，然后它就散掉了嘛。你看它都没有散掉。哇！然后它的皮超脆，然后厚厚的，超好吃的，一定要来吃吃看。一定要搭番茄酱。对，再沾个番茄酱，绝对比那间好吃。来，接下来是我们的金毛要吃的是什么呢？各位观众，我要吃什么？薯条。哇！我跟你讲。一个拼盘要好吃，薯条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重点。对，你这个薯条，你其他那个旁边再怎么好吃，薯条不好吃，我跟你讲 ，garbage 是什么？垃圾，这是什么 ？low L-O-W is very low， 这不行。好，试吃薯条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拼盘哦，就毁在这个薯条。啊，毁在薯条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其实也没有啊，其实我个人的偏见啊，因为我个人已经跟麦当劳的薯条，麦叉劳的薯条已经结婚了，对吧？所以我这辈子是认定是他。就我个人是觉得，就是因为我本身比较喜欢吃细的薯条，而且我是属于粗的薯条，有种粗的薯条就是。它跟那种对，也不知道太粗，就是它跟麦当劳薯条比较不一样，就是那种麦当劳薯条是那种属于那种你咬下去会脆脆的，这种的话就是你吃了会饱的，然后而且它咬进去是软软的，你注意看有没有？没有，它里面是软软的，不像那种麦当劳那种是就是吃脆脆的，而我个人比较喜欢吃脆脆的口感啊。不过我觉得这种东西就是还蛮好吃的，比一般外面那种像绿盖的。比绿盖的好吃，真的，这薯条比绿盖好吃。所以，可是我个人会比较推荐就是麦叉劳的薯条。对 ，OK。叉麦劳。对，叉麦劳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刚刚他们介绍过薯条跟那个薯饼了，接下来剩下，里面唯一不是薯条做的东西就是这个鸡块啦。他们刚刚都把鸡块吃过了，然后听他们说很好吃，我不知道到好不好吃，吃看看。我吃起来感觉跟某叉劳的那个地方吃起来感觉差不多，它比较硬一点点。好，我怎么觉得我跟你一样，我跟麦当劳太差了结婚。我觉得，但是它冷掉了吧？因为这个已经因为我是没有那么热了，吃起来口感其实差没多少，然后这个比较硬一点点，我觉得吃起来是差不多。可是呢，说真的，价格这边比较合理。对，比较合理。但是如果你吃不起麦当劳那么多种，你想一口气吃7块薯条、薯饼的话，这盘90块钱。90块哦。3个薯饼，3个鸡块，然后加薯条一大堆。它这是麦当劳的便宜版，然后吃起来差一点点，可是还是不错吃。好啦，我们3种都介绍完了哦，然后其实我们比较喜欢麦叉劳。对，可是呢，就是薯饼比较好吃。对，薯饼的话，薯饼的话真的是比麦当劳好吃，真的，因为它比较厚一点，比较厚实。然后呢，我要讲一下这间店的位置呢。这间店呢，如果你搭捷运来，不一样了，不是高速公路。我们今天介绍一个不是高速公路。我呢搭捷运到三多商圈站，然后呢在星光三月旁边是文衡路。你看对面有宝岛眼镜，就是宝岛眼镜方向一直走，就看到左饮右食啦。很大间哦。对，很大间。然后对，我们还点这2杯饮料。对，这个我们2个看起来是一样的，不是？对，他们2个是一样的，不一样。我是焦糖奶香，红茶拿铁，喝起来其实不会很甜，它就算不能甜度，可是我觉得喝起来没有到非常甜。我都喝微糖，我觉得 OK 可以接受的，所以你喝微糖的我可以接受这个。那小杏仁，你觉得喝起来怎么样？我是叫半糖啦，我觉得还可以接受，因为他说全糖会很甜。还50块。对，好啦，我们今天的左饮右食就介绍到这边喽，拜拜。电话快打。拜拜。